2升的饮料，你见过没？这么大一瓶才3块。这个夏天让你实现饮料自由，这些个又大又好喝又便宜的饮料一定要看完，低卡还不长胖。并不是所有的大桶饮料都好喝，就比如这个冰荔枝，搞不懂为啥那么多人推荐。味道就像一股子香精味的糖浆，又甜又齁，荔枝味也很淡，建议不要轻易尝试。为了不浪费，骗豪哥选完的。爱喝养乐多的姐妹，我帮你们找到了平替，不能说一模一样吧，相似度很高了。足足1升，让你喝到爽，还贼拉便宜，让你实现养乐多自由。喜盈门真有你的零脂无蔗糖，喝起来酸酸甜甜的，因为它有乳酸菌嘛，还可以帮助咱们噗噗。爱喝咖啡的姐妹，你们真的享福了！我买了4瓶网红咖啡，对比下来不挑人的就是它，好喝到我又买了1瓶，味道不反酸也不涩，成分配料很干净，就俩水和咖啡。低卡无糖，喝起来不就是妥妥的星巴克美式吗？加点冰，我去，太爽了！省去不用冲的麻烦，早上喝去水肿，困了来一口提神，妥妥的。对了，别买这个加糖的，直接难喝到把我送走。自从去了趟海南，我就忘不了清补凉和椰汁儿。清补凉暂时没找到好喝的，有啥好的给我推荐。椰汁儿我真的对比了好几种才找到它。F 椰子水是我喝过还原度最高的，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大小瓶味道还不一样，小瓶更好喝。说实话，我第一次喝真就爱不起来，这不就糖水吗？但是自从我测评了 PGC 那期实打实的椰子水，对比了，这不就是新鲜刚砸开的椰子吗？爱喝茶的姐妹，今天让你大饱眼福，足足2升让你喝到爽。不对，这都4升了。麒麟生茶，它是那种口味很淡的绿茶，口感不苦不涩，成分干净，还有 VC。不爱喝水的姐妹就很适合，低卡又解渴。还有这个伊藤园的茉莉花茶，我觉得它比康师傅茉莉花茶要好喝，味道微甜，茉莉花在嘴里回甘，成分也有维生素，而且低卡还好喝，用它来自制水果茶打底真的很适合。你们敢信这么大一瓶才3块5，喝起来真的不输10几20的饮料。叫个啥伊能，记住这个包装有个O才好喝。先说这个清甜爽口的水蜜桃，甜度刚刚好，没有甜腻感，冰的来上一口绝了。还有这个蓝莓味的也好喝，稍微比蜜桃味甜那么一丢丢，喝起来就像吃了酸酸甜甜的蓝莓。便宜又好喝的饮料，我为啥才发现？夏天怎么能不吃荔枝呢？荔枝味的饮料也不能少。我能找到还原度非常高的，就这个叉爸的葡萄荔枝。成分配料都很干净，而且还零脂，喝起来荔枝味很浓，就是有点甜，放点冰块，爽口又好喝。如果你爱喝三得利乌龙茶，咱就是姐妹。但是小瓶儿的怎么够？必须整大瓶儿，大瓶儿更划算。我看到一句热评特搞笑，夏天一到，我血液里流淌的就是三得利乌龙茶，特别是你吃完小龙虾串串啥的，用它来解腻，简直了。一定要选择无糖的，喝多了也不会胖。我之前还拍过用它来自制各种饮料，不说了，真的很爱。咱女生就是个颜控，想喝颜值高又好喝的，那必须是 fresh 的玫瑰水，粉色的看起来好浪漫呀，香味扑鼻，好像置身于玫瑰花园，喝起来口齿都留着玫瑰香味。用它来搭配这个气泡水也老好喝了。看到最后这个我要放大招了，新出的这个柠檬浓浆，我叫它骗水神器，只需要一丢丢就能炫一大杯啊！这味道不就是冰红茶吗？让你实现冰红茶自由，还原度很高，超级省，能喝老久了。你再兑上气泡水和冰块，我的个妈呀，太爽口了！比星爸爸的冰摇柠檬茶还好喝，是不是感觉还没看过瘾？下次分享夏日低卡茶包，等我哟！主页还有更多精彩内容，别忘了关注。